是怡景，目前23岁，是一个英文补习班老师。我的兴趣是跳舞，那在这几年也有接一些尾牙商演的工作活动。在工作的过程中，我也越来越希望自己可以以舞蹈作为我的工作目标之一。那也很希望可以加入魏全龙啦啦队，成为小龙女，一起在球场上面为球员应援。谢谢。